现在都是在教舞哦，都是我们教舞界1等1的舞蹈老师。那今天参加我们活动的朋友们，不仅可以看到这世界冠军选手的街舞示范演出，待会儿呢，我们还会从前6名的团体当中各取1名出来参加我们的 Seven Too Small， 这也是很特别、很精湛的。那冠军的那位可以独拿1万元奖金。那我们今天总计 total 奖金22万。冠军就可以独拿10万奖金，请各位选手好好的准备啦。那么今天这个活动，我们真的要特别谢谢我们桃园县长吴世阳吴县长，因为从吴县长上任以来，就致力打造桃园各商区的特色，所以我们就一个商圈一个商圈的去辅导。从上任到现在，我们总计已经累积辅导了8个商圈，还陆续在辅导当中，而且发展一商圈一特色。那今天我们所在地就是我们桃园站前商圈，站前商圈分为3个区段，现在所在区段是中间区段，中间区段以运动产品店家居多，所以我们找到了这个特色，因此在这里办街舞，希望让全国的年轻朋友们看到我们交通最便利，就在火车站出来直达的桃园站前商圈，有很多属于年轻人的活力跟热情。也希望所有的青年朋友可以认识桃园站前商圈，喜欢我们，爱上我们，最重要的是常常来这里消费呀，对不对？来，讲到这，掌声鼓励一下，谢谢。来，我们先介绍与会的长官贵宾，待会我们要邀请长官贵宾上台致辞哦。那么首先介绍主办单位，我们桃园县政府工商发展局局长陈淑荣陈局长。谢谢，我们陈局长非常辛苦哦，因为每一个商圈的辅导，他都亲力亲为，然后去了解、倾听我们商圈所需要的是什么，我们公务部门可以给予的协助又是什么，期待创造1+1大于2的这样的一个效益哦。那么当然也要谢谢我们桃园县议会各位议员给予的鼎力支持。来，今天在现场我们看到了有3位都是来自我们桃园市选区的议员，那我就从这里逐一介绍过去了哦。来，万美玲万议员，来掌声欢迎。林仲贤林议员，掌声欢迎。邱素芬邱议员，掌声欢迎。今天我们林议员心情特别好，左边右边都是美女，然后往前看还看到台上还有美女，对吗？没办法，平常窝在录音室里是要出来讨掌声了哦。好，那当然也要谢谢我们商圈发展协会桃园站前商圈发展协会副理事长张德勋张副理事长，谢谢你。然后还有我们园林局的专员，这个何立慧专员，哇，好辣！专员，你今天是要来跳舞的吗？没关系，我知道可以，第51队保留给你，好不好？我们今天有50队的参赛队伍，先预祝大家有个好的成绩表现。那接下来来掌声欢迎桃园县政府工商发展局局长陈淑荣陈局长上台致辞，掌声欢迎陈局长。谢谢美英我是您的忠实听众每天一定都要听的。不要听，不要说听我节目长大的。没有，对，非常谢谢我们今天的贵宾，包含万议员、林议员、邱议员，还有我们商圈的张副理事长，还有商圈的商家代表，现场各位来自于全国各地的选手们，大家午安，大家好，局长好，谢谢。我想非常感谢有来自我们台湾各地的这个评审老师，还有今天也特别邀请到日本的评审老师来为今天第2届的 TYC 全国街舞大赛来进行评审。我想呢，这个1年1度的盛会，可以说非常感谢桃园县议会在许多议员的鞭策跟督促之下，我们终于把桃园站前商圈呢一步一特色一商圈一特色，把它打造成为一个全国的这个街舞的竞技大场。那么今天来自全台湾各地的好手，希望借着这个舞台，让大家以舞来会友。不管今天有没有得到好的成绩，我想这都是你们人生难得的机会，因为在年轻的岁月当中，就是要把年轻活力舞出来。所以呢，在这边再一次代表桃园县大家长吴基阳吴县长，欢迎大家莅临到我们桃园站前商圈，也希望大家都有非常好的成绩，祝福大家心想事成，万事如意。谢谢，谢谢陈淑荣陈局长，谢谢局长。好，来，接着我们就邀请3位议员一起上台，好不好？不用跳舞，要不要上台了？
可以了，邱淑芬议员已经松动了，说不要跳舞，他就来吧。来，邱淑芬议员、林正贤议员、万美玲议员，来一起上来，一起上来。来，不要紧，不要紧，让大伙儿。好，他们非常客气，他们说还是让年轻朋友来尬舞，武力全开比较重要啊。那是不是也邀请我们张德军副理事长？来，商圈副理事长。好，来，掌声热烈一点，因为今天在我们桃园站前商圈凭我们活动 DM 到商家到店家消费享有优惠，来，掌声欢迎张德军副理事长。局长，各位议员，还有各位站前商圈的伙伴，还有各位年轻的朋友们，大家好。好，那很高兴哦，我们今年呢是第2次举办这个街舞大赛啊。那本身呢我是做饭店的，那其实我们在去年的这个街舞大赛已经打出一点点的名声了。我们在今年很多一些日本客人跟一些国外的这些客人也有听到我们有这一类的这个活动那希望就是我们能够借由一些活动，然后能够让我们的商圈能够越来越活络。好，那这边也在此特别感谢我们的议员跟我们的局长这几年来真的很认真的在让我们地方发展进步这边谢谢局长跟议员们那也希望说能够在借由这些活动里面，让我们的商圈能够越来越活络，好不好？好，这边谢谢大家谢谢。好，谢谢张副理事长，谢谢。来，先请我们参赛队伍1到10队，1到10队先到舞台后方帐篷区报道，1到10队先到舞台后方的帐篷区报道那么接下来邀请咱同时上盖有活力、上盖高追，咱人缘上盖好。市长你嘛走较紧的，我讲出句的呢。来邀请我们上爱高追的通知市长苏嘉明苏市长，欢迎苏嘉明市长，欢迎来。我们陈局长我想每位议员林议员技术议员所有的评审还有街舞的好朋友年轻好朋友，大家午安，加油！市长好。看到你们年轻朝气有活力就高兴。尤其这个街舞真的叫我们来跳林正贤你可能也不会跳，我也不会跳了邱淑芬会跳了，万美玲我不知道了大家对街舞要真的有年轻的人要多学街舞了。我觉得健康运动朝气活力不要一天赖到电脑资讯的时代我想感谢我们县政府吴志阳吴县长这么的用心，给我们陈局长非常的对这个街舞很有心得了那我想借此机会跟各位我们年轻好朋友共同努力，尤其各位福气很大，今天天气非常的好，大家可以好好表现你们的街舞的功力。那我想刚才问邱淑芬了，这 TYC 是代表桃园最热闹一个活动，希望大家今天的活动圆满成功。我是桃园市长苏嘉明，祝贺，感谢各位，谢谢。你看耶！市长你真厉害呢，跟我安尼有嘞，不理我感觉你比较像那个陈升新宝岛康乐队去团的啦。好，谢谢。跟市长很熟开个小玩笑。你嘛就有8等分身手都不要紧好，那么现在我们就来进行一个 TYC 的一个启动仪式那我们邀请陈学荣局长、苏嘉明市长、万美玲议员、林正贤议员、邱淑芬议员，还有我们张副理事长请上台，以及刚刚为我们做开幕表演示范演出的 Creation All Star 各位老师请上台，麦哥得来对吹丁体来，你来家，他完全不理我。你可以去个工作人员跟他讲一下吧。来，在里面的老师来，请出来，请上台。好，来，我们请工作人员递上我们的道具，每一颗球下来，我们站2位。好，来，各位老师也往前来，
我们就感觉热络一点哈。这边有 T、有 Y、有 C， 分别代表不同的意涵。T 是 talent，Y 是 young，C 是 cool。好，我们这边5、4、3、2、1，然后我们就很多象征着神采飞扬、活力飞扬、热血飞扬的小气球一起凌空而降哦。可能来万美林议员跟林正贤议员靠过去一点点，不会蹦，不会蹦，放心不会蹦。好，那另外一只手比赞好不好？这是第1名的比赛，世界最 pro 的、最 top、最顶尖的，来，5、4、3、2、1，请启动2014第2届全国街舞大赛正式登场，请所有参赛选手武力全开，能够舞出好成绩。好，来，我们再靠近一点，来，我们请，来，老师给我们一个手势，来唱起。哎，我们的肖张老师呢？对啊，肖张老师你们上台，来，因为你很嚣张。来，一起上来，一起上来，来带大家摆一个 pose 好不好？对，还是你还需要一位美女啊？Ibuki 来 ，Ibuki 来，因为肖张喜欢美女，你看他连座位都要坐在你旁边，特别设计过的。好，来这位，接下来来局长、还有市长、还有各位议员跟您特别隆重介绍哦。接下来上台这一位是来自日本的世界街舞大赛冠军，今天担任我们评审团，也是我们评审老师之一，来一起到前面来。哦，来，起立，我这里熊最好礼啦，好不好？哦，完了哦，活力来了，来一起比赞，来，你不可以，耶！哦，来，好，肖张老师还除了这个 pose， 还有没有什么另外一个动作，请大家一起做？好吧，难得今天长官贵宾在台上，我们就好好的互动一下。起立，我你僵硬啊啦，我画呀啦，斗平呀啦，哎呀，是你要咱兵啊，把你咱调调。好，对，看前面，来，陈局长手，对，好，碎啦。好，邀大家今天一起来跟我们热血澎湃，武力全开。好，谢谢温美丽议员，谢谢林正贤议员，谢谢苏嘉明市长，谢谢陈淑荣局长，谢谢邱淑芬议员，谢谢我们张德军副理事长，还有谢谢与会的各位长官贵宾，谢谢我们的。